各位中央社好趴的听众，还有线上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中央社驻纽约的记者廖汉元。美国总统选举进入倒数最后3个礼拜了，双方的民调差距已经不见了，两边的状况都是平手哦。特别在全国性民调呢，贺锦丽现在已经跟川普是完全打平了，这是根据美国 NBC 电视台新闻部的民调哦。今天我们要谈一个比较特殊的议题，叫做摇摆州，特别是摇摆州当中的更摇摆、更关键的一个地方，叫做宾州。我们在线上的记者是人在宾州五大湖区一个小城叫做伊利的地方的华盛顿记者史秀娟。秀娟你早。嗯，主持人早。我觉得我们这个连线来谈这件事情有一点悲情的感觉，因为第一次录影在早上的8点钟啊，你觉得这样的挑战是很超现实的吗？怎么说？因为昨天那个贺锦丽有在这边举行那个一个造势嘛。然后我才从那边回来，所以在工作一阵子，所以比较忙一点。对啊，因为现在因为时差的关系，我们录影的时间几乎都是美东时间的晚上。如果真的还要再录下去的话，就得一大早了，所以就变成说我们首次在刚刚睡醒甚至没得睡的状况之下就来录节目。好了，我们自己悲惨的人生就不多谈了，直接到议题啊。你现在在的地方是宾州，也就是美国长了很久的铁锈带当中最锈的一块，非常庞大。那当中有很多的工业城啊，落寞的工业城。你现在所在的那个地方，你可不可以介绍一下那个地方？我现在在那个就是伊利市嘛，还是 county， 它是在就是伊利湖的旁边，等于是在宾州的最西边的。那其实不要说，因为我本来以为来这边还不算太远，就是因为之前到费城才2个多小时嘛，从 DC， 就这边就非常远，从这边到这边西边到费城在东边，火车好像就要8、9个小时，是吗？对，所以这边就是很远啊，比较接近纽约跟俄亥俄州。对啊，而且是最最最西边、最北边那一个。对，就在湖边，就在湖边。然后昨天就是有一个 rally 嘛，其实我们是大概很早就进去，3点多就开始进去，因为我之前在 DNC 就是民主党全代会的时候。因为人实在太多，后来我就是有几次进不去，或者是被挡在外面，要跟着群众一起排队，或者是就里面有管制人数就没办法进去。后来我就觉得昨天又觉得有点风险，想说早点去好了。后来可能3点多的时候就他们开放媒体进去，我就在里面，所以一直等到其实人都没有很多。说真的，因为它是一个体育场，哇，点出了状况。对，体育场大概做不到一半吧，然后是最后到一直热场，一直热场，然后到7点半左右的时候，贺锦丽从那时候7点半到8点之间上台，然后那时候人才有点才坐满这样，大概坐了8、9成满，对。也看起来也蛮多的，但是我不是很确定是不是所有的人都是从伊利来的，还是说，因为我在之前下午的时候进场之前在那边做访问，就遇到很多是从其他州来的，当然他跟纽约比较近啊，所以有一些从 Buffalo 水牛城嘛，从那边来的，然后我还有遇到一对朋友跟那个他们的家人是从那个Kentucky 来的，哇！他们说开车开了9个小时，就是为了要来参加贺锦丽的那个，因为现在是选前的嘛，就是大家都把时间花在摇摆州，像 Kentucky 这个会投给川普的，他们
就是贺锦丽就不会去造势，所以他们要参加他的 rally 之后就跑到别州来这样。对，先帮大家科普一下，从地理位置上来看，宾州是一个很狭长的州，一边有费城这种大城市，但到中间的话还有一些比较小的，大家可能会知道的，像匹兹堡嘛，或者是大家可能还有一点了解，叫做威廉波特，那再往南边一点点，但还是很西边了。如果再往现在五大湖区的，就是秀娟讲的伊利这个地方啊，伊利湖的最南边这个点哦，它就真的是一个小镇了。但是为什么这个候选人就一定要跑到那些地方去？它是有原因的，因为这是摇摆州的关系嘛。那比如说像秀娟一开始去觉得人不是很多，最后有七八成。以我的经验来看，像上一次，比如说像2016年那一次选举嘛，川普的最后一个晚上的造势的地方选在密西根州的更小的地方，搞不好那个场只有几千人，相对于希拉蕾在费城举行大型演唱会，工人皇帝 Bruce Springsteen 都出来了，什么大牌明星都在那边哦，但选举结果就不是那个样子嘛，所以他还是有他的关注性哦，因为你到那个地方，你有看到这个黄皮肤的脸孔吗？或者是其他族裔的非白人的脸孔吗？那个地方应该白人比较多吧？对，白人比较多。对。那你有讲一个重点，就是我觉得应该是他们为什么来这边的原因啦。像昨天在演讲的时候，那个贺锦丽就说，其实这个贺锦丽第一次来这里啦。对，然后好像是前。上个月嘛，还是什么时候？就川普最近也有来过一次，但是他那时候人没有像昨天那么多。然后昨天有个那个群众有跟我讲，就是他们其实这一次呢，宾州就是摇摆州的两边的动员的人真的都很多，可是他还是觉得那个贺锦丽比较多一点。然后昨天他们这样，昨天贺锦丽就讲说，这个地方是很关键、很 pivotal 的一个地方，因为呢，他说。这里算是那个大选的风向球，这里投给谁，然后那个那一年就那个人就会当选。后来我回来有查，就是他们前奥巴马的时候，这两个地方，奥巴马两次都赢了这个地方，然后川普的时候，2016年他打败希拉蕊也是在这里打败希拉蕊，然后2020年的时候，川普是输了这里，然后宾州川普也输了宾州。那川普因为宾州2020对拜登是算是宾州人嘛，对吗？他的地方叫做德拉瓦州 Delaware， 就在宾州的隔壁，非常小的一个地方哦，所以他我们会把它总结在某一个那靠海，宾州比较靠东边海边的那个区域啦。对，所以昨天像贺，对，所以他们像贺锦丽昨天他在。演讲的时候，他就说，因为现在已经有开始那个 early voting 了，他就希望大家赶快去投票，然后就是可以，他觉得这个地方就是有很有指标性就对了，对。然后其实他昨天在来这边之前也有那个出席一个不公开的行程啦，是一个跟一些非裔社群的一些私下的谈话。然后我看媒体报道是，他是主要就是强调他讲的那个他的opportunity 那个怎么说机会经济嘛，就是他会提供一些小型企业，他昨天在演讲的时候也一直强调这个部分，就是他会提供那个小型企业一些创业上的一些帮助这样子，这个应该也是他在拉票的一个部分。因为你提到了非裔的。选民了，然后男性哦，最近美国的媒体，特别是像自由派的媒体，比较亲民主党的，都不断的大声疾呼，贺锦丽在拉丁裔还有非裔男性的这个部分没有开拓到票源哦，这个部分是民主党的铁票，向来是民主党的铁票，但是。我直接点到一个点好了，因为当年希拉蕊也有这样的概念，难道是因为女性的关系吗？难道要选出一位美国的女性总统真的
你会觉得真的很困难吗？我觉得就是就我昨天问的啊，其实昨天有两个那个非白人的警察就在那边聊天，然后他们就说他们没有办法受访了，不过他们呢，愿意聊一下，对，他们就比较好奇说台湾支持谁这样子，然后我就说现在好像大家过去比较对共和党比较有好感，现在呢对民主党，因为这几年拜登就是挺台的动作也蛮多的，就对拜登的一些对民主党的看法有稍微改变，然后他们就说哦，大家的看法都不一样，所以呢，他们就是两个就是比较支持川普的，然后我也很好奇问他们说为什么嘛？因为之前像2021年之后那个国会山庄的暴动案的时候，其实那时候因为美国很少见到这样子的暴乱嘛，又不接受选举结果，然后那时候警察也是有很多人就是因此好像可能有4-5个吧，有自杀的，有当场死亡，有当场就是死掉，然后还有那个后来自杀，因为这个一些 trauma 自杀的，所以我就很好奇说警察是怎么去看待川普这样的一个角色。那其实他们说的我觉得也很容易懂啊，因为他们就是说经济嘛，因为之前川普上一任的时候经济好像就是说至少通膨问题没有现在这么严重，然后因为那时候是那个疫情前嘛，就这因素当然就是川普没有说很直接受到影响了，对，但是他那时候的经济状况是比较好的，然后也没有通膨议题这样。另外他们也是觉得是不是觉得川普是比较有怎么说有比较强势比较有实力的比较强势的总统这样子，他们可能觉得贺锦丽有点不是很确定他是不是有那么 tough， 就是可能比较会不会比较软弱一点啊，还是怎么样，这个是他们在乎的。那我是没有问到性别到底是不是这个因素，不过我有访问过非白人就是黑裔非裔的美国人有的那个男性，我印象都是蛮多人都不会觉得性别是一个问题。嗯哼，但我之前有访问过一个那个就是性别的学者啦，就是他是那个研究女性跟政治的，然后他就说你问很多人性别是不是一个议题，他们都会说对他们而言不是议题，但是呢对他们的邻居或朋友可能是一个议题，意思就是说呢他们可能不是很想讲自己讲说我认为女性为什么要不适合女性不适合当总统，但是这可能潜在是一个因素啦，这可能要再了解一下。对啊，通常讲你的朋友或你的邻居就代表你就不愿意讲对，心里面不太愿意讲了，所以要有一个分身出来把你心里想的东西给讲出来哦。这跟投票行为有 的微妙之处非常接近哦。那我觉得你问到了关键点哦。再谈谈一下，因为你现在人在那个地方是民主党贺锦丽要赢的话非得要拿下的蓝色长城的一部分，我们看到就是密西根州、威斯康星州还有宾州，在北边这一块寒冷的地方、工业带的地方、工人日子过得不太好的地方，他就非得拿下不可。宾州拿不下这19张票，就真的就拜拜了。那拿到了就是他了。你觉得现在这种民调的结果看来，然后你自己也跑过费城，你也跑了小地方了，
你两个最极端的宾州的地方你都去过了，你会怎么来形容状况呢？就是宾州，就是我昨天听他们那个这边的居民讲的嘛，就是比较大城市是比较 liberal， 就是比较支持民主党。那像比较小乡村的，像伊利这边算，他们这边也是比较传统上是比较民主党的。但是呢，因为他的周边，就这个城市的周边是被一些支持共和党的红色的铁票区包围这样子，所以这边的他们这个也是另外一个就是这边的重要性在这里这样子。对，然后宾州是有19张选举人票嘛，就是7个摇摆州里面是最多的。那之前像贺锦丽他在考虑副手的时候，他也曾经就是另外跟那个华兹最后进入他的考虑的两个人，一个是华兹，一个是宾州的州长夏皮洛。然后所以这可以显示说宾州的重要性，因为宾州像你刚刚讲，如果赢了宾州，他们就觉得你可能可以输掉其他的摇摆州，但是如果你输掉宾州，你就非要赢那个我看一下密西根州跟威斯康星州。对，所以因为宾州有19张，然后密西根15张嘛，威斯康星州有20张，就是说你如果赢了宾州的话，你可能其他的输掉可能没有那么大的影响，但如果你输掉宾州的话，你可能在其他地方就要赢回来这样子，所以宾州的关键是在这边这样。嗯，是再一下刚刚秀娟讲的威斯康星是10张啊，那所以加起来，他们讲说现在看起来，就是美国的50州的选举人票加起来538张，538张是怎么来的？就是参议院跟众议院的议员数目加起来就是选举人票的数目。那刚刚看贺锦丽已经有225张了，那超越川普的219张，你必须要270张嘛？所以他刚刚的意思就是。民主党人的规划就是像你刚刚讲的那个3个州加起来还少1张票，这一张票会来自于也许是内布拉斯加州，也许是缅因州，他们不是胜者全拿的状况之下会有一票进来，所以就赢了啊。但是这个情况是先预设川普会拿下南边所谓阳光带，包括了亚利桑那还有北卡还有乔治亚这三个加起来也有差不多这样的票数哦。那所以问题就回到了宾州，你现在所在这个地方，那19票到底要给谁啊？所谓的这个蓝色的长城，我看最新的民调加起来也不过贺锦丽赢就一点点啊，可以把它形容成铜墙铁壁吗？你说宾州吗？就是宾州加上威斯康星还有密西根。嗯，你觉得那个会是民主党稳拿的吗？其他2州的民调怎么样？因为宾州好像最近是不是贺锦丽有上来一点点？嗯哼，有，但是很小数，是不是1%还是2%？反正很接近啊。对，其他2州他们也是最近也是常常去这样。对，应该我觉得是不是？我没有做太多研究，不过是不是因为3州都不稳，所以他们变成就是都一定要去那个，都一定要花很多精力在那边，就是没有1州是现在就已经说的是稳的。昨天有一个人跟我说，谁赢都有可能，就目前宾州真的还是说不定谁会赢的这样。哇，你真的都是跟当地这些最了解在地情况的这些选民要直接做沟通哦。不过因为他们是贺锦丽的支持者，就是对吧？除了那两个警察之外，其他的都是贺锦丽。对，这我觉得是有一点，我在想说会不会有一点，也是类似同温层的那种感觉。对啊，造势活动是一定是那样子嘛。像你们之前七八月那时候去全代会的时候，那就是最大最温暖的地方。嗯，
在那种地方就觉得天下太平了，世界就会是那个那样子，就没有看到另外一边也是声势浩大的状况。这就是选举辛苦还有痛苦的地方哦。我们看一看，因为剩下我们节目上架已经不到二十天了，不到二十天了，就两个多礼拜了。那就我们所可以看到的，不管 Words 也好，或者贺锦丽也好，我这边比较多看一点川普的部分哦。他们看起来行程上的，你所知道的行程，他们会怎么走呢？还是都是机密的状态？哦，你说川普跟 Words 吗？我没有说贺锦丽跟华兹，谈民主党好了。不好意思，有点那个是，他们的行程，我想他们应该都是先规划好的啦。但是我们知道的，我们都很晚，像我不知道，因为我是都前一天才收到他们的行程，就是没有，大概是前可能前三天吧才收到，然后就是可以报名这样子，然后都前一天才会通知说有没有报名获准。嗯哼，那目前看到的就是都是摇摆州的。摇摆州这几个州的行程，对，他们两个都是分开的跑嘛，对不对？好像对啊，华兹好像前不久也来这里，那个范斯也是，他也是跟昨天的话，刚刚是贺锦丽跟川普都同时在这，嗯哼，现在不同，所以，嗯哼，所以。你昨天晚上，比如说在伊利湖边这个城、这个小城地方哦，有很多外籍记者跟着去吗？还是你是唯一一个现场少见的黄皮肤的？对，因为我有遇到两个美国之音的记者，他们本来要访问我，然后要找亚裔美国人，但是因为我就跟他说我也是记者啊，然后所以他们就是有一直在找啦，可能好像是不太容易找到。我其实没有看到很多亚裔的人，老实说，对，没有。然后、啊、找错人了，你不但是记者，你也不是美国人，所以对啊，我也不是。然后我们没有投票的，对，没有看到很多外国记者、欸，外籍记者，大部分都是美国的记者，对、啊，了解。我觉得这一次外媒的采访比较被动的状况，是因为他们都不晓得到底谁会赢，然后跟这个城镇，其实那个真的是很辛苦，跟台湾的选举一样，每一个小镇小地方跑，然后主要的议题也没有办法，这个以外籍记者我们来讲，可能想多知道一些外交跟军事上面的东西嘛，也比较越到选举越不会谈。加上可能当选的人很不清楚，所以每个人都不愿意碰这个东西哦。对外籍记者通常就比较不会跟到这么小地方去哦，所以这是一个蛮特别的经验，我觉得啦。另外还有一个状况就是安全的问题哦，像白宫自己都说了，你伊朗最好不要对川普动手啊，就是川普阵营他在。应该讲说宿敌太多，所以看起来当然会比民主党的候选人要危险一些哦。那所以他们对于这个记者采访的审核，甚至民众的参与，都是极度极度严格。谈谈安检的部分好了，昨天晚上你的经验如何？对，安检很严格，像就比方说像刚刚讲那个报名那个嘛，就是。等于他只给你很少的时间，你就要从一个地方，因为在 DC， 然后就想办法要过来这样子。就是报名，我觉得也不是很容易，但他们可能跑美国选举一直在跑的在地的记者就比较容易嘛，他们有就是可以分配怎么样去跑这样。但我觉得对外籍记者要跑而言，可能不是很容易，因为地方很大嘛，然后你就是要在很短时间内，你就要找好交通，然后过来这样子，对。那安检老实说也是非常严格，昨天就是记者只能从一个固定的门进出，然后昨天是说就包包里面所有东西
包括小口袋都被翻出来检查，然后检查很久这样子，所以安检也等很久。然后像我上次 DNC 的时候，就是有一次比较当傍晚的时候去，可能他是三点开放进去，然后我是那时候有其他事，我就没有去的话，到五六点的时候才去那边要排队，但是排队就已经排了一大堆人，然后他们也没有给记者另外一个门，变成你要跟群众一堆人在那边排队，然后慢慢的走，然后慢慢过安检这样子，所以安检是很严格，大概跟机场维安的安检差不多。对啊，其实民众的部分也是一样，因为发生了一些状况，所以现在的几乎所有你看，比如说一个一万人的场合，或者是八九千人的场合，每一个人的查核其实都是非常完整的，他的手机号码、他的证件字号、他的邮递区号，你要登记的完整的时候你才能进去嘛，那这个过程我们都经过才可以到会场，这个比过去严格太多了，所以它不是一件很，它需要一些计划的事情啊。那你这一趟我觉得它就是很辛苦了，你就非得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到达那个地方，然后工作，然后采访哦。那没有办法，那就是我们的工作，没得选的，好吧？那节目的最后，我们还是要看到，就是因为到了最后的时段了。我感觉这一次的选举，大家还是顾饭碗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啊。你刚提到了警察说，他对于物价很不开心，对于经济的前景他有担忧。如果以具体的数字来看，川普的四年美国的通膨加起来大概不到8%，但是拜登已经是远远超过了20几%，所以警察的顾虑就是大家的顾虑啊。这两天我自己看所谓的选举议题的方面，已经没有在谈堕胎还有枪了，通通聚焦在两个东西，一个是通膨，一个是移民。昨天晚上的例子来讲好了，贺锦丽应该也是主要就谈这两个东西吧。对，他主要是讲就是他的一些经济政策，然后还有他的一些怎么说，社福嘛，就是也不能说社福啦，就是比方说他要提供那个买房子的房贷，然后还有一些税收的减免的部分这样子。对，主要是强调在经济。昨天倒是比较印象中比较没有谈到移民跟边境的议题，不过刚刚有点忘，就是漏掉讲，就是那两位警察其实他们也讲了一点，就是之前媒体也是普遍有报道，就是因为移民跟边境的问题，他们还是觉得川普比较能够处理啦，因为然后移民跟边境，移民就是说边境管理比较松，然后移民多的话，其实虽然怎么说，他们自己本身是移民，他们当然是希望比较有友善的移民政策，但是移民进来的话，对他们的就是说对比较中低阶层的民众是一个威胁啊，因为工作啊，或者是可能物价会更高，物价就是说物价可能也会有点推动嘛，然后工作上的那个工作机会被抢走啊什么的，这个所以他们也是担心这个。所以啊，移民议题绝对不是说 OK 你都是亚洲人都是拉丁人你就会支持所谓亲对移民比较友善的政策，未必。新的移民跟老的移民上来就是投票方式都不同了，这个都已经过去都有太多次的验证了。好，节目的最后谈谈未来的，你觉得你的采访方向会是什么？我有点迷惑跟迷失，因为民调我觉得我太接近了，我没有办法再对相关的政策对针对某一个候选人再做下去，因为那是没有太大的意义，也不知道谁会比较接近嘛。你的看法是怎么样呢？最后呢，对，我昨天有试图在问说，就是说最后这几周到底有什么会影响这个选举的结果这样子。不过我看大家还是回到自己关心的议题，
像很多女性的话，他们是女性，真的你问十个大概八个就会真的会说是堕胎跟那个就是生育自主权的这些医疗上的一些问题，这样。像昨天那三位就是从 Kentucky 来的人，三个都是女性嘛，然后两个是今年是总统选举的手投族，他们之前有投过其他的选举，但今年是第一次投总统。然后呢，他们两个都是很强调说，因为 Kentucky 他们是很等于是美国堕胎最严格的一个州之一，所以他们很关切，他们说他们都在担心这个议题。然后我觉得好像有我觉得经济移民加堕胎应该这三个议题会是最主要最主要就大家后来决定的一些因素，这样子。另外就是不同的族群跟年龄性别族裔有它的差异嘛，对啊。另外就是民主啦，就是说会不会像四年前就是川普选输不认输，然后再造成一些动乱啊，或者是说没有办法和平的政权转移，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不知道共和党的选民，不过我觉得这个是民主党的选民会很关切的。这样，另外中间选民，我觉得应该也会有一点影响。对，因为民调的部分也没有什么特别可以再多说了。连全国性民调，新民主党的媒体都已经做成平手了，就很诡谲的一个状态。所以大家比较。就对民主党来说，他们比较忧心的是，就是你刚刚讲的那些议题的取向变成他们思考的模式了，那就变成通膨还有反移民这件事情，如果糟糕的话，对民主党来说啊，如果比较糟糕的话，就他们担心会往那边走啊。你觉得你同意吗？我觉得贺锦丽他们应该是有看到这一点，因为等于是说原本就会投给他的人应该也不太需要担心了，然后他现在需要去争取，就是比方说在经济或移民的政策上就是争取说他比较让选民看到他的能力嘛，或者是等于是说去澄清一些过去对他的误解。因为川普一直在说，或共和党一直在说他是边境，他是所谓撒谎嘛，就是说其实是他主管的他最大的责任。然后像他下礼拜是不是礼拜？好像是礼拜三，就是有要去上那个 Fox News 的节目。对，那不是新闻，就是都挺那个川普的嘛。那他愿意去上那个节目，去愿意去面对一些比较尖锐的问题，我想是他应该也是有看到，就是说这个趋势，然后他必须在这两个方面去加强他的一些说服力。这样，了解。我自己这样的发展是我比较喜欢的。我看到川普愿意来到超蓝州的纽约州做大造势的活动，你也觉得哇，因为这个州永远不会是他的嘛。但是他在前几天也跑到了纽约上州啦，那在下个礼拜要来到纽约市的这个麦迪逊花园广场开造势大会，第一次打篮球的地方，就觉得很非典型、很不可思议的感觉，包括贺锦丽上福斯电视台的访问。嗯，如果你是候选人，你会做这样的事情吗？我觉得会耶，因为就是刚刚讲的啊，因为你就是能够拉多少票算多少票啊。因为就是我看大家都在写说，就是最后就是决定在很关键的几个州的很关键的少数人这样子，对啊。对，那其实因为两个候选人的差别很大嘛，就是特征很明显，所以你要投谁，就是好像你如果是已经先有决定的人，就不会再改变。那真的就是那些，就是看哪一些族群，然后在哪一些议题上能够影响到他们。像昨天贺锦丽特别针对那个非裔的社群，或者是川普现在要去，就是纽约他比较那个。对啊，不过他最后去那一周，我也觉得蛮奇怪。像贺锦丽是都是排那个摇摆州，对，目前是这样。所以我看到美国的媒体形容是两个阵营都愿意承担一些风险，深入
敌方的圈套也好，或者是可能会出状况的场合也好，但是选举就是这个样子嘛。如果你的票就是你得了之后，你不到人家那边去挑一点过来，就没有机会啊。那我们就拭目以待，在未来两周，双方是不是会有更大动作，承担更多的风险来争取选票啊？因为48%对48%真的无解啊！今天我们非常谢谢秀娟，在一大早昨天晚上完全没有睡觉的情况之下，勉强跟我们来做这一个节目啊！你自己好好保重哈，不要生病。好，好，谢谢。你那边天气怎么样？5度吗？但很冷啊，应该好像我是有开暖气啦，大概外面应该是6-7度这种的。对，不过那个是晴天，所以还好。好吧，你就多多保重哈，不要生病。OK， 你也是，你也是。好吧，谢谢秀娟，也谢谢听众还有观众朋友，拜拜。拜。我是中央社驻华盛顿特派员石秀娟。社驻华盛顿特派员。2024美国总统大选，锁定中央社。